说用一首歌代表东北，你们会想到是啥？东北民谣。哎呀，代表不了，代表了。哎呀，代表之一吧。我们之前想过说用那个飞机那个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那一定要喷麦，就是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欢迎大家乘坐中国航空公司。航机。对对，请大家坐好，是不是？就这种的。还用广东话的。哎，亲爱的朋友们，那你是高声小嗓腔最冰冷的声音，我可以大家最绝情的小情。我觉得我听懂了，一定是你的粤语有问题，对吧？你可以听懂啊？啊，我是听唔识讲啊。哦，那你，哦哟，那你的语言听否还可以？我的天哪！语言听否啊？是这样的，就是你的粤语一旦被别人听懂，就说明你说的真的不标准。你也不可以这么讲啊。说明你有一些天赋。你们俩可以说这种粤语假粤语吗？什么叫假粤语？啥不会？大家好啊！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大家好啊！我哋我系你哋朋友朋友对吧？小钱小钱，你呢？我是你呢？你介绍一下你几时？我系你哋朋友。毛毛哦，好啊，毛毛啊，好喜欢你的歌啊。听说你最近有那个巡演的计划，巡演是这么说的吗？巡演的计划啊，下一站是成都，是不是啊？是深圳，深圳怎么说？哦、你要去深圳啊？是深圳吗？深圳吗？深圳。哦，那祝你巡演顺利，多谢。完了，我不会唱。李健老师的歌。完了。啊，你不会吗？雪琴，你不会啊？我会吗？你会的。你录这种行？就是、睡了吗？哄宝贝儿晚安。宝贝。就硬听都听不出来是啥，宝贝睡了吗？晚安，宝贝，这么晚还不睡？这么晚睡，你来吓我吧！我给你盖被被。又起来了，那个，行，你来，就刚才那个，我就不说话了。开门，走。爸，回来啦。是吧？哎呀，这是小朋友啊！小郭，你好啊！你好，小郭，空手来的呀？没拎点啥？不用带东西。我点心你吃吧，我这带。知道我有糖尿病，特意给我带的，都是木糖醇做的，无糖的都是。你不是出去打麻将去了吗？您不嫌我在家了呗？没有。我看您这看什么呢？相声。您爱听相声？我最烦的。那坐吧。好，行了，脱鞋。小郭平时在哪儿工作呀？哦，我那个演员啊，演员，对，拍戏。哪个台播呀？都哪个台播？这个都这几个都播，这都有。我还行，也没演过太多啊。平时那个在家。那个阿姨呢？离了。你眼泪流下来了。你阿姨她呀，还不会说话了。哎呀，阿姨刚离的，你满意了吧？哎，我不知道啊，你说你家情况这么复杂，就离个婚怎么复杂了？不是大过年的，不是我大过年看叔叔一人回家，好不容易这不有个女儿吗？还让你给领走了。没啊！行了，叔叔，速效有速效没有？我唱不了，你满意了吧？果然写出来的东西就是实现不了。那个很难，他是那被你抓住了，被我抓住了。只要没词儿的带哼的，我就不太准。你懂我的点吗？就比如说青城山下白素，不是有个我就完全找不到那个调。哎，那这个你可以就是大概教一下，没词的时候怎么唱？啊，像嗓子的。就大家都安安静静的听你清唱的时候，非常。
下一趴吧，马老师，需要吗？需要立刻叫停吗？我觉得这整段都用不了，有损我那个歌手的专业形象。从那个 crazy 开始就给我剪掉。那你可以说我哪儿唱不准吗？啊、那可以啊。嗯，就比如我唱，青城山下白素贞，等等千年修此生，啊。这关键是。对不起，这样非常没有礼貌，但是不要了，我们就不用。音乐是每个人都可以享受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今天你说这个环节所有人，你得到了什么？观众看着也难受。但我感觉现在人有这个障碍，你就感觉说出来有点酸性，对，感觉他你说酸性什么意思？就是矫情吗？有点，有点啊。你不说呢，三番两次。哎呀，小问题一堆。这个事情吧，哎呀，难说。对，其实我觉得最难受的东西，并不是说俩人有什么矛盾，最难受的东西就是，这个事儿吧，办的让你觉得我要说了呢，自个儿有点矫情。我想起来一个啊，比如说哥哥，您这个今天在一个公司里入职，这第一天啊，俩人寒暄完了以后，这老板一回头说，哎，不错，你看你。入职第一天，我这棵发财树就死了。你怎么说？这是找茬吗？有点是这样，但现在网上特别喜欢这种。我第二天你就死了。还有一说话。对，你老板，你别着急，你也早晚的事儿。还有什么六个杯子五杯水什么？哪等到六杯五杯水？我说都别喝了。渴死吗？为什么要这样难为年轻人？这是上位者对下位者的一种什么？我还真是刷到过好多什么太监多了，哎呀没有，就这几个都是特色菜，什么玩烂糟的，爱吃不吃，研究那玩意儿。地铁上你给老奶奶让座，她说这小孩长得不咋好看，心地还挺善良的，你会怎么办？我老听这种话。你说不会说话可以不说，呀，你做不做？你还做不做？你不起来，我心地也不咋善良。哎，给老丈人送茶叶，怎么巧妙的让他知道这个茶很贵？说这个茶够判你个死缓。你这是过五关斩六将啊！我觉得不要教这些年轻人这些东西了。对。我其实唱不染还可以。要唱不染来来吗？不染染是与非。你能听出来他唱的是这歌？能，真是能听出来。跟一下伴奏吧。那跟一伴奏就有点。来吧，来一下吧。对，怎奈世事远非。来。一壶清酒，一身尘灰，一年来回。独余生无悔，一场春，浮华是非，在花开之时再醉一回。好，我有一个地方唱跑调了，我知道。你就你一个哪个地方？我的，你每次唱还能唱的一样吗？差不多。因为我听的调就是这样的调，就是我在，就是我在我的世界里没有跑过调，真的，就我听它就是这样。那你能够感享受音乐吗？听歌这件事，我听你唱它也是跟我唱的调是一模一样的。但是毛毛的歌真的有点难，毛毛歌确实不太适合女孩唱。对，毛毛的歌就是，我觉得我不能再让他唱了，因为我实在就是太残忍了。啊，对对对对对。那人家会说你刚才说的那句话，我有点不开心。说这种话的其实反而还好。哦，这种是好。你就怕有一种人，就是他不说，他表面上觉得波澜不惊，他在表演。然后，但是他表不，你有点波澜，你知道，就是表面上波澜不惊，好像还觉得没事儿，但他彻底把你拉黑和封杀在朋友圈。其实有，我反而怕这样子的。我容易是这样的人。所以你有把别人默默删除，也不是不给，就比如说屡次吃饭，他都会带一个你很不喜欢的朋友，
你有那么多不喜欢的朋友，就有一个我不喜欢的朋友，他就老带他。那你为啥不说呢？我说他明知道我不喜欢那个人，他没有办法直说，他因为他又没有办法说直接表明我对一个人的不喜欢。我觉得如果我们俩共同讨厌一个人，我们俩会走得更近。他不讨厌他俩明显不共同，他显然是甚至有点喜欢他。他讨厌，因为我觉得这也不是他的问题，只是我无法接受。其实我也是这样，如果我不喜欢你那个朋友，可是他跟你是好朋友，我没有权利去阻止你不跟他在一起，或者我们在一起的话，他来我就不来，好像也不够成年人，对吧？但其实好朋友就是他来我不来啊，嗯，对不对？嗯。哎姐，那你自己住不恐惧吗？我自己住，我肯定我得把灯全打开住。我胆儿有点大，嗯，但是因为我小时候哈，小时候就是确实被入室抢劫过。你小时候被入室抢劫过？就还是白天呢。啊，他就会把你的新款的手机抢走，把你的存折直接拿下去提钱。他带着你下去要密码那种吗？他不用带着我下去啊，他就让我口吐密码呀。啊，你就直接跟劫匪交锋了，兄弟。俩人呢，就一个人。他俩进来的，他们本来是想偷，还是他们就是注定要抢？我觉得他们跟了我几天，因为那时候我在学吉他，他们后来还跟我在聊天呢，说，哎，你昨天怎么没去学吉他？啊，对。说明他其实是跟了几天的，但是我确实人身没有什么危险了。他拿刀吗？有，因为我是被枕头误醒的。啊，你在那睡着，完他拿枕头。对，我真的觉得我可能会死啊，那个时候。后来我非常配合，我说你们要什么东西你就都拿走，就那种。然后他们后来就拿了钱就走了，手机也拿了就走了。哎呀妈，太吓人了。是的，所以后来我连夜就搬了家，也报了。然后后来我有长达半年的时间吧，就是比较恐慌，晚上就不敢怎么睡，我以至于我现在都养成习惯，家里住的话，即使有什么现代化设施，我门口有监控，或者是电子锁是很安全的，我还是会很传统的，我都记得很清楚，是我自己钉上去的，就是那个插销吧，嗯，因为那个它不太好拉的话，它也会有声儿嘛。然后我觉得监控是个特别好的东西，嗯，外卖的话我都不开门。因为我门口会贴一个小纸片，就说，嗯，外卖请放在门口的鞋柜，我们家有监控，不会丢，谢谢。就是这样，你们都没装吗？没有，没有。哎，你们真的要监控？监控很有用。门离邻居家太近了，我怕装上人家不乐意。不会不会，你可以调角度。你如果能照到他那边，万一有的时候有什么状况的话，你还有个存的呢。你还可能会留下一些他把柄，奇葩的把柄，都是经常有这种。我在那给我灭口。哎呀！血型的 CP， 血型的 CP， 他俩有吻戏。哦！灭我曾哥！快接东西！哎呀！哎呀！啊，来个人儿，你看看。哎呀，我这个。哎呀呵！哎呀呀呀！白马王子，我是白马王子的人设呀，隐藏这些你看看，他的血型拍过很细，是我，这是我的荧幕初吻，哇塞，哇，又透啊，什么又透了？你刚介绍什么来着？是荧幕，对，这不人皆知吗？就你俩在荧幕上亲过嘴儿，对，唯一一个亲过嘴的男人，你看看，我都控制不了我自己的表情了，嘴角一直，磕到了是吧？八卦的一颗心。啊那今天我们就当场刻呗，我是白马王子，云，哎呀，今天就这么先现场刻上了，你看看，那我可管不上你们了啊，哎呀呀呀，我可顾不上你们了，就坐还是怎么着？真的挺混乱的今天，哎呀，我那盒子呢？你看格子在这儿呢，他慌了，紧张了，脸红了，别紧张啊，有我在，别紧张。这盒子应该有点马爪，脸红了，马爪了，马爪了，也放这儿了。哎呀，眼镜都掉了。来吧，那怎么说？我们俩主持一下今天这个仪式。咱们先那个，这位嘉宾先入座吧。好，什么礼物这是先拿着。咱们在就在这儿吧，在这儿拆吧，在这拆是吧？先不是要互换吗？先不拆，咱们猜一猜，介绍介绍。咱们在哪儿介绍呢？在这儿吧，在这儿吧。那有区别吗？我刚才说的是什么？不拆，来。怎么还有点脸红的意思呢？热，坐是吧？心里热。哇，你真的，你刚刚像犯病了，已经。哎，我在门口。不是，因为我知道，然后就你真像犯病一样。我一直在听这个东西到底到哪儿了，然后我整个人在抽搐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天就这么点任务。Over。
情景演绎是什么？这要介绍，因为郭麒麟那期是老丈人和女婿第一次上门见老丈人，是不是？走啊，爸，真的爱。空手来的呀，没拎点啥，不用带东西。我点心你吃吗？我这带。知道我有糖尿病，特意给我带的。哎，但是那个史策老师的演技是，对啊，对，我们要领略一次。不要领略。他演出对象演的非常像哦，你看看，出对象演确实像。他演出对象演的非常像，那就是来一个呗，模拟一个什么样的场，对，什么样的情况下，七个人适合葫芦娃。那我能来那个六娃吗？隐身娃，复杂的，我们自己要领一个家庭关系的角色。这特别像素汐姐爱玩的游戏，即兴演绎，每个人认领一个角色。我们那么介绍一下，欢迎大家来到本期的。你俩不得演个情侣吗？可以啊，我俩现在如胶似漆。你俩是一对如胶似漆的情侣。对，如胶似漆，我们俩现在如胶似漆。哎呀，你俩对甜点儿整的。对呀，然后你们遇到什么问题呢？我们才能参与你们这个。我们是谁？啊，要不是那种吧，就是你俩要结婚了，第一次见家长。对对。就是两方家长。那谁边哪边是我的家长？谁是我家长？谁是？我是邻居。你是邻居。你是邻居。还有邻居。你来他妈吧。我来你妈。你是谁妈？你是我。我是你妈。哦，你是我妈，行，现在叫点声，习惯。我是你哥吧？我这我哥，你来一个。我来个谁呢？他爸。他是谁的？都行。谁爸？我来你爸。这我爸。嗯，这我哥。爸。不用，那你当爸也行。不用。我喜欢演年轻。我是你爸。你俩两口子。那你是邻居。他邻居，这是他妈。那我爸呢？我是你爸。哎，俺是能叠。你还自己问，我是能叠，你还自己问，那跟我们是一家的。那真的吧？那位置换一下吧。对呀、啊，对吧？哎呀，邻居在一边的，那咱们的矛盾点在哪儿啊？这样，你呀、啊，你就看不上他。对。你觉得他？你别这样，人挺看得上我的，我感受到了。那我肯定看不上你啊。对对对，你看不上我儿子多好呀，对吧？哎呀，行。哎呀。那我是那种懦弱的老公，就是你是强势弱的老公，可以，我弱势。我一说话你就揍我那种，就是闭嘴。你咱家肯定是谈一些结婚事宜呗。啊，这样吧，就说我不希望就是跟父母住，我们不希望跟父母住，但你要住他家，可以。你给我重新排个角色吧。对你这个有点乱，怪了。你这样你是他前男友，谁前男友？啊，他是吧？前男友。你就做他前男友吧。哦，你也上来提亲来了，不好意思，那我过来。那远哥呢？我是他哥，然后可能我跟他前男友比较熟。你们俩是哎，你俩是大学同学，然后介绍给妹妹过，有一个票是吧？有一内部票。哎，对对对，你突然闯入，哎，远儿，哎，好，好，来了。这男神。给自己安排啊！你们家俩人现在，这是谁家呢？饭店吧，要不？那从就进来开始，推包厢开始。好好行，开始吧。你跟你爹妈跟这儿吧，还有你哥。这？还有配音的？配音，我在配音。哦。没推呢。请你自己来的。哎呦、哦、妈孩子，这是妈啊。哎呀，这是我爸。哎呀，叔啊、哎、这是我爸。老李。然后这是我哥。叔啊，坐吧。哎呀，孩子真年轻，你踏实。哎，爸不是说。哎呀，哎呀。坐吧，对，爸，你坐这就行。哎、行好，你坐这就行吗？行，你不用安排我。哎呀，喝水吗？我不喝。想喝什么点、啊？我喝酒。服。先生您好，需要什么？哎，浩儿，浩，哎呀，好久不见了，哎呀，
坐坐坐坐，哎呀，坐坐坐，先坐着，没事坐。哎呀，坐看啥？这怎么回事？哎呀，太巧了，太巧了。哎呀，浩儿，好久不见，怎么是你？啊，嗨。是谁？这是我哥同学，我发小，怎么着？你那么大呢？你是谁？哥来的都是客，坐。你叫另外一个服务员，服务员 B。要不行，你先给我们上点酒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讲两句吧。肯定不能是我讲了。今天来呢也没有别的意思、啊、说俩孩子不是哎呀是朋友处得挺好这些年了，咱们说的大人玩家倒是不着急，反正不着急、啊、倒是不着急，但是呢说那俩孩子挺好的，咱说那是不是得啊也想在一块儿生活，嗯、啊、是咱们做老人的吧，反正就是尊重孩子意见，尊重孩子意见。是我也是，我一直都跟朗说，就你说什么我就干什么，是这样的。那儿子太好了，就太好、嗯、太优秀了。我家这也是，从小我真是，哎呀，一手指头我都没碰过。对，从小学习。咱说这个情况，嗯，他俩结婚之后肯定得说单独住去，不能咱们就老人就该撒手就得撒手吧，这样不行。是老人得撒手，我不老。你不老，你问他，我经常去花园跟那些老头子跳舞啊，他们都没说过我老，都说我特别好。对呀，叔叔。那父亲有什么这方面？父亲就是看母亲是吧？对对对，就我们家是他说了算。是。哎呀，那不行，那男人不当家了，咱们。你说这样的孩子，你说强势的母亲。我还强势，很拿事儿。我还强，可温柔了，平时可温柔了。我是这么想，因为我特别的就是会生活，然后两个孩子在一起呢，我每天起来给他们收拾收拾屋子呀，打扫打扫卫生，做做饭啥的。哎，那能用你干吗？那不成保姆了吗？哎呀，那老人到一定岁数不就保姆吗？你说那玩意儿说的。都我干，我干，我干这些事。哎、是，那你说整个房子，这房子主要是吧，是我们俩出的首付。是，那你不是给孩子买的吗？咋的没房子了？写的他的名儿，想说俩人自己努力啊，以后呢？是，我觉得我姑娘这一点就做得特别好，就不看眼前，就愿意跟他一起吃苦。但你说咱们能帮一把，还是得帮一把。400平房子也不能叫吃苦，400平吗？也行。没告诉你爸呀？爸，要不你也来住吧？这么大，那我也想去住了，我也来呢。浩儿，跟我一块儿，咱们先去住。400平，那咱都可以。哎，400平几室啊？400平不得五室啊？那不得五室啊？五室啊？那我俩一个屋其实就行。那不，我得跟浩儿，咱俩哥们儿一个屋。那够了，咱先聊咱的，洗菜吧。你咋这么窝囊呢，浩？你也不说两句，真的是。哦，咱们这儿啊，就哎，你俩是什么属相啊？我属猪。啊，你呢？属。哎呦，他俩不合适。我他比你小那么多。都小一岁，比我小那么多了，比我小13岁呗。叔啊，咱们就是说，他俩这个属相啊，就是克爹。克谁爹？克谁爹？对你特别不好，克女方的爹特别不好。哎呀，什么年代了，封建迷信不可信啊。那当然，那你是什么星座呀？他狮子，他狮子。狮子你呢？我巨蟹。真不行，真不行，他俩在一起啊，就水火不容的。克亲戚，真的克亲戚。妈，赶紧的吧。他那什么星座和这个属相都说完了，你来一点，还有什么可以分析我俩合的？没有什么合不合的，我觉得两个孩子只要在一起，我作为家长是十分同意。秦这孩子我特喜欢，是，那谁都不喜欢呢。我不舍得他干活，我不舍得。你要是那么能干活，你就跟他住。俺家孩子是一点不会干活。不是，叔叔同意了，一点都不会干。妈，他同意咱一块住了。那行，同意咱一块住就行。那叔叔，咱这问题解决了。那你走吧。我没吃饭呢，让你上起菜了，老板。我们四个肯定能够吃，别往这摆。真的吧？包饺子吧，我们一起包饺子。行，来一句。我可以帮你吗，爱人？让我在你肩膀哭泣。哇哦，他是。
我不知道，夫妻，我只会唱这一点点。我之前就跟他说，我特别想听他唱那个月光，月光，胡彦斌那个啊，月光。我觉得你唱会很好听。我找一下词儿，好不？望明月。郭情官是该郭情官还是？哦，对不起，那是第三句，你唱。我郭情官，谁敢闯？望明月，心悲凉，千古恨，轮回长。谁最狂？谁最狂？哇哦！这收进去会更好听。一般吧。妈呀！哎妈，太好听了！还能点再来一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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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好了！你点，我就搁这儿。哎呀，你俩能合唱吗？合唱啥呢？快找一首你俩合唱的，我再好好听一听，享受享受。我这有吃有喝的。唱啥呢？你想唱啥？那就唱一个你的吧，我就跟那个哼哼的。唱什么？那个就是最近比较火那个，叫啥？什么？错过的大雨那个。哦，想你是风起。中了，就唱一个你最近挺火那个，想你是风起。谢谢毛老师。行啊，你唱和声吗？我跟他稍微哼哼吧，我们不太熟那歌。刚刚我错过的大雨，握不住的盛夏，飘过的云是你吗？一圈又一圈，我多想是路过你的风，忍不住落回你眼中。有点干。还行，我们俩唱的时候就是没有任何的，就是像平时嬉笑打闹的，就是你俩一进入唱歌的状态，两个人就非常的，是因为我们是专业歌手，值得信赖。对，哇，太值得信赖了。凤凰传奇的歌你会吗？你会唱那个全是爱吗？全是爱是哪一首？你说到底为什么都是我的错，都让爱情想得太美，现实太诱惑。啊，非得哎，你会唱那种草原最美的花那个？草原最美的花，红的色日。人家歌是一首非常感人的歌，你就深情的唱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它背后有什么故事？它不是，它歌词写的很感人的。挺好听，他非常喜欢这个歌。那你唱一下，感人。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色日朗，一梦到天涯，遍地是花香。流浪的人儿啊，心上有了他，千里万里也会回头望。啊，我觉得不是，我主要只会唱那一句，就会唱那个我们的萨日朗那一句，不会了。哎，你把这个草原上的情感呢，都玩笑话很多时候。啊，草原上还有什么？还有啥？因为一直唱四十分钟，我们这集就播你唱歌。播满四十分钟。套马杆你听过吗？听。那你套马杆再来两句。套马的不用那个汉子。哇，你可以自由切换。什么山歌啊？套马杆他原唱不是有点这样吗？是，但人家是少数民族，你就按你自己的来。我自己套马。套马的汉子，你威武雄壮，飞驰的骏马像疾风一样。那如果是很甜的那种女生的歌可以吗？比如啊，樱花草。樱花草怎么唱啊？樱花草他不在他的年纪啊，确实不在他的年纪。你又唱一二三木头人吗？一二三木头人是啥呀？我知道，你这是啥呀？我说一二三木头人，再不表白就要被扣分。只有我一个人听过。黑糖玛奇朵，你不知道？这个我是真不知道了。这我都不知道。你别说你。
啊，蔡依林的歌有没有很甜的？哒哒哩哒，这啥歌来着？哒哩哒哩。我的世界变得奇妙，更难以言喻，还以为是从天而降的梦境，直到确定手的温度来自你心里。这一刻，我终于勇敢说爱你。甜吗？我只顾着看你，装作不经意，心却飘过去，还窃喜你没发现我躲在角落，忙着快乐，忙着感动，从彼此陌生到这回是我们从没想过真爱，到现在不敢期待。哇！我发现单依纯哈，他有一些演唱过程中的表演。啥呀？最好听的时候唱的那个《踮起脚尖爱》，最后那个哎呀。哦，哦，我知道，这是他的。哎呀，还哪有哪样啊？啥呀？问看那个，还有个喂物，很惊人。他那会儿就是我来不及说声嗨。你是觉得很搞笑是吗？我觉得挺好，挺会，就是应该是那样的。我自己都没啥，想没想那么多，还好吧。这块马上，这块喊完了，后边那块。云的自在，我来不及说声嗨。啊，就是有一个耸肩，就是有一种对话感，是不是？对，嗯，有一种情境的，仿佛是。你来一个，你来一个。他还有，还有一种羞涩在里面，就是。没有，他没有这么夸，人家是很正常的，不是设计，不是设计，就是进到音乐的情境当中了。嗯、我来不及说声，我在台上这样，你想不想打我？你要是沉浸也很动人。我来不及说声，可以啊，也有些动作只属于小姑娘，我觉得非常动人。你肯定也会有类似的动作。那说不定你可以用你只是不耸肩而已。我只是我没有就是嗨的那个，它跟歌词有关系，你知道吗？对。我来。他话好不礼貌。没有，我是在表扬你。就有点分不清，你是在称赞还是在？是表扬，就抓住的这些小细节。是投入，其实你自己也不知道，没哪想那么多。都是和那个歌的情境，或者是歌词，或者是那个情感是非常顺的。说明他就是在理解这个歌唱的是啥。嗯